阿公，今天有吃好东西哦。一二三，你这啥子体质？黢黑？阿公，我这是正宗的黑驴蹄。驴脚杆了，我是头一回见。这是个好东西哦，说天上的龙脚杆，地下的驴脚杆，这两个脚杆都安逸得板。那我一会儿搬你嘛。先把慢慢塞啊。边杀边拐，快得很。哦，再把它刷洗干净。哦，这个喝了感觉好解压啊！一拐一层，一拐一层，去死皮啊你！这拐干净，看到有吃鱼多了啊！啊，你把它啃一个不？一会儿有的你啃你。把籽粉敲掉。这个用来当杯子，拿个药，喝水的时候先喷点香水。脚杆分成三段，阿公点火，要得开干。驴蹄冷水下锅，哎，葱姜、料酒，先焯好水，准备香料，切点葱片、姜段。花椒、海椒各一捧，香料我打在屏幕上了，再加入清水浸泡哈。焯水后捞出来洗干净。哦，烧油，油热下入豆瓣酱、香辣酱，下入香料炒香，炒一下能够有效的激发出香味。来点蚝油，锅边里头料酒，加入清水。熬好的糖色，鸡精盐巴，胡椒粉，驴蹄回锅，撒开要转小火煮一个小时，再浸泡半个小时。时间到了，这些驴蹄精一煮好，全部都出来了，要得了起锅。哇、哦！再淋点汤汁，再点点葱花儿吧。就这个香辣驴脚杆，我后几天评论你买个大纸门儿，你们给吗 ？Thank you。开饭喽，来呀、啊，我请啊。要得开干，啥子请？啊，要得。来呀、啊，我先给整了，这个走着。好大一个。全是筋，看到没有？蹄子上全是筋。哇塞，这么懂的。走哪儿下口？吃筋啊，先吃筋啊，我。哎，这味道来火嘞。哦，我说做精吃的弹牙，嗯，这花儿对，好呀，嗯，还是驴蹄子是好吃啊，嗯，我觉得比我牛蹄子好吃，牛蹄子多少有点牛棚味哈，但是我驴蹄子是一点味都没得，啊，皮子，皮子炒好，晓得不？我家就是这么熬的，晓得不？哦，驴皮了嘛，嗯，哎呦，精吃的太爽了，非常的秋淡啊。嗯，太棒！哦，大王，这个拐都是一定的。嗯，如果是毛叫驴海底，你看嘛，这上面没瘦肉的，全是筋，怪，但是肯定很香。嗯，他划在个，嗯，老对，很坑你下山的那一点，嗯，别耍你了，啥子？嗯，走。嗯，阿光吃爽没有？吃爽了。到时候跟茶壶子带点回去啊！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到这儿。如果喜欢我，先付了这几块钱。我大伟，我操，我们两个人，拜了个拜。拜了个拜。